一场飓风的到来，是因为一只蝴蝶扇动了翅膀。探索的每一步都是一次奋力振翅，正在开启一个全新的未来。小米透明电视，全新的显示技术，革新未来的观看方式。当光线穿透屏幕，科技焕然新生，屏幕几乎完全消失，影像悬浮在空中，打破现实与未来的边界。这是全新的世界，透过这块屏幕，仿佛看见了未来。小米透明电视，透见未来。